在总统没有抽查到的角落呢，我们发现了在不景气、失业率偏高的状况之下，让原本贴满找国会助理的立法院公告栏上头呢，现在反而是见不到征人公告了。原因是因为大家都抢破头，光是这个月有六名立委要找七个助理的职缺，就涌进了210个人来应征，而且大部分都是高学历的博硕士生，形成了这个求势的状况，非常的踊跃。拿出厚厚一叠履历表，某立委办公室要征助理，结果一次来了一大堆，至少有60份。很多都是应届的嘛，都是应届毕业生，对，或者是研究所，或者是各行各业其实都有。景气差，工作难找，立委助理薪水3到4万，还有1.5个月的年终奖金，很多人都想来当国会助理。根据工会统计，这个月到目前为止，有6个立委要征7个助理职缺。结果各立委办公室统计，大约有210个人来投履历，但这还不一定找得到理想人选。应届有，应届最多，所以。可是应届通常就是。所以都在这里啦，然后我们的人还是没有增加。刚刚不是跟你讲，我一定要有经验。国会助理职缺抢破头，已经很难应征，能进到立法院的现在很多都有高学历。像我们念工程的很多同学都在园区，但是都在放无薪假，对，所以大家会觉得说好像在公家机关总是比较稳定一点。对，那现在其实不管什么工作有缺，大家都抢着要。现在跟他们比起来，但是感觉好像就比较稳定，但是我们这种工作也其实也不是很稳定啊，老板失业我们就失业啊。习一拜拜，高学历高失业率越来越严重，国会助理进可攻退可守，现在也成了求职大热门。中新闻记者李玉桥特别报道。